在大家挑选车辆时，动力性能、安全性能以及油耗情况都是需要考虑的。而现在城市噪音大，许多人在驾驶时想要一个安逸舒适的环境，因此现在人们在选车时又会着重看车子一个性能，那就是隔音效果。在嘈杂的环境里，许多已经买好了车子的人也想要自家车辆的隔音效果变好一点，也是就去网上买隔音条。这个消音神器在网上只需几十元就能搞定，而且还包邮。在评价区夸赞其效果的不计其数，有的甚至说用了隔音条的车子里隔音效果堪比豪车。然而网上所传的到底是真的吗？为了证明隔音条的效果，有实验者特意带了分贝仪以及在网上拍下了10几元到几十元不等的隔音条去4S店进行测试。由于隔音条就像是一层胶布包在车子的边缘，贴上之后是不影响车子颜值的。工作人员将车子开到正常状态下的公路上，一辆贴隔音条，一辆正常。经测试，车辆在静止时分贝仪显示为30.6，而贴隔音条的车子分贝仪显示30.1。随后两辆车一起打开引擎，分贝仪显示为40.8，贴隔音条的显示为40.5。由此可见，虽然网上卖的低价隔音条在使用后车内分贝确实有所降低，但是降低的幅度很小。换句话说，人耳根本感觉不到差距。隔音条对于阻止车内外噪音简直毫无作用。现在这些厂商的制作汽车时，都会在车辆四周布置密封胶条，与其盲目相信网上隔音条，还不如信自家汽车的密封胶条呢。小伙伴们，经过小编的亲身测试，以后可不要相信几十元的隔音条效果能堪比豪车这种傻话了。